我这里换了一个盆子啊，这个盆子很漂亮，而且厚料又重，它不是很轻，轻的话你一放进去就倒了。我在上面先钻孔，你看没有？然后底下这个地方一两厘米的再钻个孔，这边也是再钻孔。我所以要这个这么低的地方钻孔，就是要它保持一点点水分，这个水分将来就可以发上来。然后旁边呢又有这个孔可以透气，看到没有？可以透气。好，这个材料啊，刚刚我都讲过了。现在刚刚是那个最主要的那一只，对不对？要换到一个大一点的。对，来力全部都出到啊！好，这个你先底下呢，先铺一点。你看这个距离哦，这个差不多，其实是差不多的。兰花不需要底下留多少深的，不需要，它主要是它旁边长出来的。OK。你就这个材料都可以垫一垫，这木炭那么大也没有关系，因为木炭垫的旁边，它将来它这个兰花的根呢、啊，全部都会附着在上面，全部都附着在上面，不要担心啊，全部都会附着在上面的。因为这个是祖根嘛，对的，当年最早的嘛，对不对？祖师爷嘛，啊，就是拍一拍，让它可以沉淀。是，你上面稍微留一点点没有关系，因为它这个根将来的这个根呢，将来都会长出来的，都会长出来。你看这个新芽，这个新芽已经开始了，对不对？它长新芽的时候，它旁边的嫩根就长出来了，它都会。附着在上面的，不要担心，绝对不要担心啊！好 ，OK。再浇点水，喷水。对。那其他的话，再慢慢一盆一盆的栽进去。是。就分出哇，可以分出4-5盆呢。4-5盆。哇。4-5盆。所以这个妈妈很厉害哦。4-5盆。不必担心说浇的多跟少，反正它一到这个地方它就露出来了，你看看一到这个地方就露出来了，好吧，这盆漂亮吧，是吧，漂亮，对不对？好，火车不是推的，牛不是吹的，啊，很漂亮，哇，这样一分的话可以分出来起码有5盆哦，一二三四哇，六盆哇，6盆，这两个可以并成一盆，可以并成一盆，这个盆呢、啊、会并成一盆。建议说，分的小小的啊，多几个互相支持嘛，没错、哦、没错啊，这样子才啊。我们非常谢谢 Robert 啊，今天呢费了好大的劲儿，把那么一个20年的那个挤在一起。小屋子里面的兰花是分成这么多盆，是、嗯、然后呢还是像以非常小心的照顾，是、哎、主要这个兰花你浇了水以后呢，剩下其他时间你说哎，我觉得它里面的土没有湿啊，材料没有湿啊，还可以再用喷雾的、哦、各位好朋友拿一个喷的，那拿一个喷头喷雾的，你每天你只要有时间就喷一喷。我说过嘛，兰花就是要相对湿度，它相对湿度够它就会长得很好，新的芽本来它是相对湿度不够的时候它只长一个芽，相对湿度不够了它长2-3个芽，所以说为什么人家那个兰花的地方就是用温室很高温的湿度让它拼命的长，道理在这边嘛、哎、这个都不错了，好，这个没有问题，辛苦啊 Robert 啊，辛苦、哎、不会高兴，你们有没有学到呢啊、哦、回家如果有兰花太挤的话，你们也试试看用这个方法来分盆。对，谢谢你的收看。不懂的话再给我们指教啊，我们会去
会底下留言，下面留言，我们会再很详细的再跟你报告。谢谢，谢谢 Robert， 谢谢，请给我们按赞，请给我们按赞，谢谢，谢谢，谢谢。